好，好，首先我们现在是来到了某某实验室，现在在进行一个愚蠢的实验，也不能说愚蠢实验了。好了，开始吧。要先看一下，这是引擎，这叫做空气引擎，这边有表头，现在已经听到呲呲叫，压力已经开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来啦，有没有引擎哦？不过，等下再一个很再。happy 呢。这就是我们一个晚上的成果。Bad. No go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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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. Not good enough. 把气压开大一点啊！会爆炸！会爆炸！我觉得这根本就自己转。